国反对阵营封锁曼谷行动正式登场，大批抗议民众身穿黑色 T 恤，要求总理赢拉立即下台，还搭起帐篷，决心长期抗战。高达45国发布旅游警示。安倍晋三再次启动地球仪战略外交，回归8年，日本首相出访非洲，对于丰富资源的非洲，预期经济快速成长。日本重金援助抢建设大饼与能源布局。中风昏迷长达8年的以色列前总理夏隆病逝，曾策划主导入侵黎巴嫩，被称为贝鲁特屠夫，也推动以色列军队撤出加萨走廊，争议人物谢幕。阿根廷去年底警察罢工爆发民众抢劫，接着首都大停电超过2周，通膨高达25%，外汇存底不断下降，外资抽手，总统下令民众禁止买美金。全球最大煤矿蕴含在蒙古，但去年92%产量全输往中国大陆，价格被迫低40%卖出。蒙古想摆脱中国独大，积极招商盖铁路，要将煤矿销往全球。观众朋友晚安，欢迎这个星期一开始准时锁定 TVBS Focus 全球新闻，跟世界的新闻接轨。今天头条我们选择的是在今天所颁发的金球奖，它是奥斯卡金像奖的风向球。画面上我们左边看到的是今年新出炉的戏剧类的影帝影后，以小成本拍出的要命俱乐部马修麦康纳夺得金球影帝，凯特布兰奇则是以 Woody Allen 的蓝色茉莉拿下了影后。而靠近我这边的呢是喜剧类的男女主角，您同样很熟悉， Leonardo DiCaprio 是以华尔街之狼拿下了喜剧类的影帝，而瞒天大布局的艾美亚当斯得到了喜剧类的影后。星光大道上同样是让人觉得非常的绚丽夺目，今年流行拼接跟撞色，凯特布兰奇这位影后当时踏上大道的时候是身穿黑色蕾丝礼服，透空性感优雅，艾美亚当斯是深 V 拼接红色洋装，惨遭毒舌批评的集中在夺得女配角的珍妮佛劳伦斯，她是白色洋装配上了2道黑色腰带，究竟有多不搭调呢？我们从星光大道开始看起。一身 Armani 黑色透明蕾丝礼服，优雅中展现女王气势。影后凯特·布兰奇小露性感，纤细身材若隐若现，当选今年金球奖星光大道最美的女星之一。喜剧类最佳女主角艾美·亚当斯 Valentino 的深 V 洋装秀出了好身材，两种艳丽红色的拼接设计亮丽又时尚，惊艳全场。还有娜奥米·华兹这身金色斜肩礼服，简单大方又典雅，也获得时尚杂志一致好评。而好久不见的朱尔·巴利摩服装却被批评最糟糕，她因为怀孕身形看起来有点浮态，但一身碎花洋装让整个人显得很老气。拿下最佳女配角的珍妮佛·劳伦斯，迪奥尔瓶口白色洋装虽然青春洋溢，但中间两道黑色腰环看起来很不搭嘎，立刻引发网友恶搞，拿棉被系上两条皮带。山卓·布拉克大胆的撞色洋装，桃红粉蓝加上黑色，色调显得很不协调，也被毒舌很像是卡通人物。好莱坞男星则多是中规中矩的黑色，雷神克里斯汉斯沃跟马修麦康纳却不约而同都选了法兰绒，为自己增添华贵气质。只是星光大道却出现了消防水管破裂的意外插曲，红地毯积水湿成了一片，而幸好漏水只是其中一区，明星们依旧盛装走红毯，整场典礼还是顺利进行。 TVBS 新闻综合报道。 Golden Globe goes toAmerican Hustle。 七项入围的瞒天大布局在金球奖大放异彩，夺下3项大奖，描述70年代 FBI 找来骗子合作调查不法官员的剧情。除了喜剧类最佳影片，艾美亚当斯入行15年挤下了24次入围的戏精，没历史最不获得了喜剧类最佳女主角。 I always cry when I'm not supposed to, and then when a director asks me to cry, I can't cry.在戏里跟艾美亚当斯是情敌，互相大斗法的珍妮佛劳伦斯才23岁，连续2年拥抱金球，领奖时高兴到发抖。The win in this year, it's such an honor to be nominated with you. I don't know why it's so terrifying. It's obviously a good thing. 多次角逐金球，里奥纳多·迪卡皮欧终于靠着《华尔街之狼》天才交易员的角色，暌违10年再拿金球影帝。I never would have guessed I would have won for best actor in a comedy. Why am I bothering to make
make films or do anything for that matter. We enjoy your films. 鬼才导演伍迪·艾伦48年的演艺生涯获得终身成就奖。人没出息，他所执导的《蓝色茉莉》把饰演落魄名媛的凯特·布兰奇推上了戏剧类影后宝座。Golden Globe goes to Kate Blanchett, who judges.上台领奖，特意减重饰演艾滋病患者的马修麦康纳抱回了最佳戏剧类影帝，小成本的妖面俱乐部同时拿下了最佳男配角，连拿两奖，成绩仅次于瞒天大布局。今年最佳导演竞争激烈，墨西哥导演艾方索科朗把外太空的电影拍得扣人心弦，靠着地心引力抱回讲座。事前被看好入围七项的自由之心，最后只拿到了戏剧类最佳影片，相当可惜。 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接下来我们就 focus 泰国了。是的，泰国新一波的瘫痪政府行动今天又启动，是第一天，让很多观光客无所适从。镜头所拍到之处呢，看到是拥塞的人潮，但这一次的情势不太一样，相对也可能不像上一次那么容易收拾。因为除了在2013年这一波反对总理银拉要求他下台的反对党民众之外，今天支持现任总理银拉，一般认为也是他哥哥以前塔克辛的铁票区，乡下农民呢也纷纷包车进城到曼谷去反反制。所以呢，整个曼谷在今天总共瘫痪了七个主要路口，16条交通干道，另外还有8条非计划中的交通路线也严重塞车，这使得曼谷在这段时间恐怕没有办法再积极的冲观光。而这次除了要求泰国总理银拉下台之外，上一次抗议瘫痪的人潮解散的理由是因为银拉允诺现在这一年的二月要举行国会重新大选，但是呢，目前的反对阵营提出了一波新的要求，就是要把二月的大选整个延后到5月4号，要求变多了，瘫痪又启动了，整个情势就显得更加复杂。来掌握一下今天的曼谷。外交部前胜利纪念碑旁挤满了抗议人潮。13号星期一上班日9点钟，大批民众却请了假，上街高喊瘫痪曼谷。这个空铁 PTS 的票依然买得到，但是观光客吓一跳。除了要求总理银拉立即下台，反对阵营也诉求大选由2月2号延到5月4号。แล้วก็ได้การเลือกตั้งที่ทุกฝ่ายยอมรับเป็นการเลือกตั้งที่สุจริตเที่ยงธรรม。泰国总理银拉却回应，选委会得说说为何这样会比较顺利。抗议的现场，卖抗议 T 恤的小贩生意接不完，等开观光导览团的被放鸽子。曼谷部分的路段交通比平常还顺畅，但是七个主要的路口禁止车辆通行。最北到政府大厦一带，总共16条路交通受阻，另外8条也算塞。和地铁、空铁车站紧邻的7个抗议地点，帐篷毫不客气地砸下。反对派说，这会是永久的抗议场地。每区还派了营长负责一切的行政措施。Over the last few days, this area has sprung up into a tent city. Thousands of people from across Thailand, but mainly from the south, have come to protest against the government. 泰国政府派出18000多名军警维安，政府大厦在内的8栋大楼必须要有许可证才能进入。很多民众不认同抵制选举，只好以抗议反抗议。เรียกร้องสิทธิความชอบธรรมของความเป็นคนไทยพวกเราต้องการมีการเลือกตั้งเป็นสิทธิขั้นพื้นฐานของคนไทยทุกคน这个当了一辈子公务员的阿姨还大老远搭车来，她支持前总理塔克辛到了连命都可以交出来的程度。These people live in the suburbs of Bangkok. They're heading to their local city hall to show their support for the government. 泰国东北部支持银拉，南部支持民主党，这和2011年大选结果如出一辙。翻开2006年的历史，也仿佛跳针。银拉的哥哥前总理塔克辛当时解散国会，同样遭到反对派抵制不选。I should be the one to share my experience, giving this situation when I was there. This is about these people, this is about the law, this is about politics.
And she's the one who make decision. 英拉始终选择忍住气，姿态偏软。一来这样反对派没梗可以继续吵，二来没冲突，军人难有借口干政。三来没政变的话，英拉和哥哥塔克辛类似的经历少一笔，也少落人口实。ไม่ได้กังวลหรอกครับผมว่าดูจากสถานการณ์แล้วทหารเขาคงทำตามหน้าที่ของเขาอยู่แล้วครับ虽然民众不担心军事政变，但是两天前来源不明的枪声已经让七人受伤。另外，司法部门又司法判决解散执政党或是禁止执政党员从政，使英拉垮台的可能性也还在。而抗议者抵制下如期举行的大选，当选的人数恐怕还不足。挥旗吹哨了半天，人民的力量也只催生出另一个震惊僵局。过去十年，泰国零售业第一季都有8%到10%的成长。泰国零售业协会预估今年只有4%到5%耐久品的消耗拖延了，跟去年同期比，大陆的观光客也掉了60%。对内对外的经济困局何时能解套，国际持续关注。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今天 Focus 亚洲，我们就要来看一下的是俯瞰地球仪的战略外交，这个名称呢一时很难理解。日向安倍这个 Super Sales 新年第二周一过又出发了，八年来日向第一次再踏进非洲，为什么呢？除了中东的阿曼之外，安倍现在还要去非洲三个国家，象牙海岸、莫桑比克、伊索比亚。你看到他这个圈绕得非常大，他分别都有他的战略。日本透过安倍要跟阿曼呢来谈加强海上的安全合作，而对象牙海岸呢则是撒银弹外交，日本将拿出87亿日元做人道支援，再加码8亿日元帮助他们解除武装。到了莫桑比克，日本呢预定以5年的时间撒下700亿日元，说帮莫桑比克的政府做开发。而到了伊索比亚，他们决定慷慨借款100亿日元，协助当地的地热发电。日本撒大钱是企图在发展迅速的非洲拿下建设大饼跟能源布局，另外还有其他用意。我们看下面这则报道。日向安倍晋三，2014新春再次亲自披挂上阵，扮演国家超级业务。アフリカは日本外交にとってフロンティアと言えると思います。今年もですね、地球儀を俯瞰する戦略的な外交を展開をしていきたい。这次安倍协同夫人踏上访问中东非洲6天之旅，要巩固资源，开拓非洲市场。訪問先の中東のオマーンでは石油、そして日本の総理として初めて訪れるモザンビークなどアフリカ各国では豊富な資源の確保やインフラ輸出のほか、サッカーワールドカップやオリンピックといったスポーツで友好を図る外交も展開する考えです。非洲的第一站，安倍来到象牙海岸。今年两国有个特别的缘分，就是六月世界杯足球赛32强同被分在 C 组，一开始就得捉对厮杀。